胖东来也太治愈了。河南本地而来介绍胖东来，客户能想到的胖东来全都有，细节各方面简直惊人。在零几年就设置了无性别厕所，还设置了专门的儿童厕所。胖东来的香蕉分颜色，会告诉你几号色的能保存几天，有七种购物车，老人购物车后面带个椅子，逛累了可以休息，而且车上还有放大镜，防止老年人看不清价格。洗手间有皮筋、发卡，到处都有冰块，买了生鲜还可以立即加工，不是在他家买的电器，也是上门免费修理。果篮吃到只剩下一个水果了都可以退，只要你说不喜欢。而且胖东来觉得会打扰周围住户，周围住户的水电等费用都是胖东来包的，逢年过节还会给周围住户送节礼。员工待遇也特别好，员工休息室有沙发有阅读室，每周二是休息日，加班还要扣钱。老板于东来说，赚来95%的钱都给员工了。2003年非典，2008年汶川地震，2010年玉树地震，去年的疫情，今年的洪灾，都有胖东来的身影。